大家好，这里是美食小家。前几天在网上花72块钱买了3斤蛏子，接到货之后才发现，原来不是新鲜的蛏子，是已经去了壳的蛏子肉。不过也还好，看起来还是挺新鲜的，而且个头也不小。现在我们用剪刀把蛏子剪开，剪开以后可以看见，蛏子里边还有很多的排泄物，这些地方一定要清除干净。如果是新鲜的蛏子，买回来之后最好也是在盐水里面浸泡好几天，让蛏子把脏东西和沙子吐干净。个头越大的蛏子，里面的脏东西越多。蛏子掏干净以后，再放到流动的清水中进一步的清洗干净。在清洗第一、第二遍的时候，水是非常的脏的。等到盘子里面的水变得清澈的时候，再把蛏子一个一个的翻开，清洗干净。之前偶尔也会自己做蛏子，但是因为没有清洗干净，吃的时候吃到好多沙子，所以心里的阴影还是挺大的。最后把蛏子清洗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蛏子清洗干净以后，准备一把粉丝，把粉丝放到温水里面浸泡一会儿。10几颗去皮的大蒜拍扁，然后剁细，尽量把蒜蓉剁得细一些，这样吃起来口感才会更好。在这儿还麻烦大家动动发财的金手指，点个免费的赞和关注，谢谢大家。一把小葱切成小葱花，不喜欢吃葱的朋友可以用香菜来代替。一个大红椒，切掉根部，然后对半切开，再去掉籽和核，最后再改刀切成小丁丁。喜欢吃辣的朋友可以用小米椒来代替，咱们在这里用到大红椒，最主要是给这道菜增加一道颜色，尽可能的做到色香味俱全。所有的材料都准备好以后，先把一半的蒜蓉放入碗中，然后再淋入同等分量的热油，把蒜蓉爆香。之后再把剩下一半的蒜蓉放进去，现在开始调味，倒入大约1/4碗的生抽酱油，1小勺的白糖，最后再把红椒丁放进去，然后稍稍搅拌一下，让白糖融化。再准备2颗娃娃菜，把娃娃菜改刀切成大约1.5厘米宽的块。不喜欢吃娃娃菜的朋友可以用黄瓜或者丝瓜来代替。如果用黄瓜或者丝瓜来代替的话，一样也改刀切成长条。娃娃菜切好以后，起锅倒入足量的清水，再倒入2勺的盐，然后把水烧开。烧开以后，再把娃娃菜倒进去焯水，焯水的时间大概是2分钟左右。2分钟以后捞出沥干水分，然后再准备一个大盘子，把沥干水分的娃娃菜均匀地摆成一圈。摆好一圈以后，再把洗干净的蛏子一个一个的摆放在娃娃菜的中间，之后再把浸泡好的粉丝放到盘子的中间，然后把粉丝剪成2节，这样在吃的时候才比较方便。最后再把调好的酱汁均匀地淋在娃娃菜、蛏子和粉丝上面。最后起锅把水烧开，烧开以后把盘子放进去，大火蒸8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8分钟以后取出盘子，倒到盘子里边一部分的汁水，再滴入几滴蒸鱼豉油，撒入碧绿的葱花或者香菜，美味继承。这样清蒸出来的蛏子、粉丝、娃娃菜，粉丝和娃娃菜充分吸收了蛏子的鲜味，而清蒸的蛏子清爽弹牙。喜欢视频的别忘了点赞、收藏和转发哟，谢谢大家。